弟兄姐妹平安，我是环其峰牧师。在今天与你共勉的时间里，我要分享信息的题目是我的藏身处，我的盾牌。感谢主让我们学习诗篇119篇，我们已经讲过14个单元，今天很兴奋进入第15个单元的学习。经文出自诗篇119篇113节到120节，圣经说，心怀恶意的人为我所恨，但你的律法为我所爱。你是我藏身之处，又是我的盾牌，我甚仰望你的话语。作恶的人啊，你们离开我吧，我好遵守我神的命令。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使我存活，也不叫我因失望而害羞。求你扶持我，我便得救，时常看重你的律例。凡偏离你律例的人，你都轻弃他们，因为他们的诡诈必归虚空。凡地上的恶人，你除掉他，好像除掉渣子。因此我爱你的律法，我因惧怕你肉就发抖，我也怕你的判语。弟兄姐妹，以上作者提及四种人和对他们的态度。对心怀恶意的人，作者恨他；对作恶的人，作者叫他走开；对偏离神律例的人，作者轻弃他；对地上的恶人，作者求神除掉他。作者又论及他之于神的话，例如我爱你的律法，我爱你的法度，我仰望你的话语，我遵守你的命令，我看重你的律例，我敬畏你的判语。作者也论及神与他的关系，例如你是我藏身之处，你是我的盾牌。作者还向神发出祈求，例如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我便存活，求你不叫我因失望而害羞，求你扶持我，我便得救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13节，圣经说，心怀恶意的人为我所恨，但你的律法为我所爱。这经文有两组对比，第一，心怀恶意的人与神的律法，这两项是客观存在的。第二，为我所恨与为我所爱，这两者是作者个人的选择和决定。你问什么是心怀两意？回答是拿不定主意，是两条腿踏两条船。你问人为什么会心怀两意？回答自己的心不在又不正，加上有第三个在招呼，就东歪西倒了。雅各书第4章8节说，心怀两意的人啊，要清洁你们的心，意思是你的心满了脂油杂质太多。你问心怀两意的人表现如何？回答他们像以利亚日子的百姓，明明知道耶和华是神，是信实可靠的神，是一路引领的神，却因巴利和亚士拉邪恶先知的引诱，就不专心跟随耶和华，不向耶和华效忠。你问作者如何对待心怀两意的人？回答作者说为我所恨。是的，作者是一个有立场的人，就像以利亚对百姓说，拿住巴利的先知，不准一人逃脱。你问以利亚对巴利的假先知为什么如此斩钉截铁？回答因为这些假先知使百姓心怀两意，就像假钞票整天在欺骗人、引诱人、遮蔽人的眼目、误导人，使百姓犹豫不决、无所适从，所以要恨他们，才能铲除祸患的根源。你问永生神的律法如何？回答神的律法是公义圣洁的，是良善美好的。神的律法保守我们不犯罪，神的律法救我们的命不灭亡，神的律法叫遵行的人蒙福得赏赐。作者因此欣然说，你的律法为我所爱。感谢主，作者正确使用自由意志做智慧的选择，
做影响光明未来的决定。弟兄姐妹，圣经为我们定了恨与爱的标准，在应用上，第一，圣经不是叫我们随便对心怀两意的人说我恨你，若是这样，应该被恨的第一个人是自己，因为我们这一分钟说要听从神，下一分钟转去跟随世界。第二，我们要避免做心怀两意的人，我们要爱神崇高伟大的律法，要颂赞神至尊至公平的律法，要宣扬神永不改变的律法，而且一心跟随神，效忠神，服侍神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14节，圣经说，你是我藏身之处，又是我的盾牌，我甚仰望你的话语。这里作者讲述在三种情况下他如何经历神。第一，在被追赶的时候，你是我藏身之处。圣经提到三个地方是人在危机的时候可以投奔的，就是逃城、山寨、藏身处。藏身处是最简单最方便的，是随时随地让人进驻安息的。第二，在受攻击的时候，你是我的盾牌。盾牌是用来抵挡敌人矛枪利剑的，是保护生命的，而神就是信靠他之人的盾牌。敌人的毒箭无论从哪一个方向飞过来，神都能挡住，作者都能保护。第三，在每天的每个时刻，我甚仰望你的话语。仰望包括积极接近神的话和忍耐等候神的时间。弟兄姐妹，我喜欢作者，神不只是他在被追杀时候的藏身处，神不只是他在被攻击时的盾牌，他更是爱慕神的话语，他接纳神话语时刻的教导、责备、纠正、指引、安慰、勉励。今天神仍然是我们随时的藏身处，是我们思维的盾牌，神的话语是我们脚前的灯，是我们路上的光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15节，圣经说，作恶的人啊，你们离开我吧，我好遵守我神的命令。稍早作者提到心怀恶意的人，现在他提到作恶的人。对心怀两意的人，作者恨他们；对作恶的人，作者吩咐他们离开，目的是好遵守神的命令。这里作者称神为我的神，是本诗篇唯一的一次。弟兄姐妹，作者当时似乎居住在一个不敬虔的世代，他的周围有很多恶人，整天试探他、引诱他、搅扰他，使他分心，不能遵守神的命令。作者惊讶地意识到自己的灵性变得软弱，正在退后之中，面临跌倒。他猛然觉醒，勇敢地吩咐恶人离开他。兄姐妹，作者的话叫我们想起圣经中两个例子。第一个是大贪亚比兰的例子，经文出自民数记16章，当时摩西吩咐会众说，你们离开这恶人的帐篷吧。第二个例子是耶稣对那些与他没有建立个人关系人说的话，耶稣说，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。弟兄姐妹，诗篇119篇的作者摩西、主耶稣，他们对作恶的人说的话都是离开。离开不只是被动的逃离罪恶，更是主动的阻止罪恶。今天我们不能又选择恶人，又选择遵行神的命令，这是千万做不到的事。我们必须知道坏朋友会毁掉好品格，所以请不要与恶人混在一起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16节，圣经说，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使我存活，也不叫我因失望而害羞。这里作者向神求两件事，第一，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使我存活。在这祷告里，作者深深地意识到他能够存活
是神凭着他丰盛的怜悯与慈爱、公义与信实所发出的应许。第二，作者求神不叫他因失望而害羞，就是不要使他的希望破灭，不要让他因仰望神而蒙羞。这祷告有三个层次，第一，作者已经把盼望放在神的上面，第二，作者知道自己的眼光有限而且有缺陷，知道自己的意志脆薄而且软弱，若不是神能力的保守，他将在任何时候因灰心失望而跌倒，无法跑到终点。 James Boyce 牧师说，在中世纪，在本笃会的修道院，一个修道士完成了所要求的装备与训练，在即将成为终身修道士的典礼上，那修道士就要伸开双臂诵读诗篇119篇116节三遍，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使我存活，也不叫我因失望而害羞。接着会众重复这经文，然后唱第二世纪的一首圣诗 Gloria Patri， 歌词是：但愿荣耀归于圣父、圣子、圣灵，起初这样，现在这样，以后也这样，永无穷尽。阿门，阿门。他们这样做，只在承认修道士的生活全靠神话语的扶持。愿修道士的一生都荣耀神。弟兄姐妹，从以上的例子，我们看到中世纪的基督徒是多么看重、多么宝贵诗篇119篇116节。愿我们也存这样的心，向神发出这样的祈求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17节，圣经说，求你扶持我，我便得救，时常看重你的律例。这里作者发出一个祈求，说出两个结果，他的祈求是求你扶持我。作者刚刚在前面求神扶持，现在又求神扶持，这说明神的扶持对作者极其重要，需要长期的继续的做下去。扶持这个动词很形象，它展现的画面是被扶持者的无能与扶持者的大能。扶持不是远距离的，乃是用手紧紧地握着对方，是带着爱心与对方一起走，是细心的照顾，是耐心的陪伴，直到终点。而这样的扶持带来两个结果，第一，我便得救，就是从低处拉上来，是从危险进驻安全，从围困进驻自由，从惧怕进驻稳妥。第二，我便时常看重你的律例，这是作者的决心。作者知道神扶持拯救他，他必须感恩。感恩的方式之一是遵行神的律例。你问遵行神的律例之目的是什么？回答，是活出神的心意，是使自己的生命改变，是成为一个荣耀的见证，是要向周围的人传达信息，使他人因着我们的改变也被改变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18节，圣经说，凡偏离你律例的人，你都轻弃他们，因为他们的诡诈必归虚空。弟兄姐妹，这是一件令人伤心的事，因神的律例这么好，有人却不看重，认为不必谨慎走在其上，可以随便离开。你问神如何对待这样的人呢？回答，圣经说，凡偏离你律例的人，你都轻弃他们。德文圣经翻译为，凡离弃你律例的人，你要将他们踏在脚下。撒母耳记上第二章30节，耶和华说，藐视我的，他必被藐视。弟兄姐妹，凡偏离神律例的人，这句话暗示这些人曾正视神的律例，曾日中神的律例，说不定还向人讲说神的律例，后来却走偏而且离弃了。你问这怎么解释？是神令他们失望吗？回答，经文的后半节说，他们的诡诈必归虚空，所以这些偏离的人
好像曾走在神的律例上，但他们不真实也不诚实，他们是机会主义者，他们的心充满诡诈、狡猾和虚伪。没错，他们曾来到神律例这里，动机却不单纯，方法却是专假。他们还以为自己很聪明，谁知他们的所谓聪明，在真光的照耀下显得愚昧，变得虚空。你问这些人结果如何？回答，诗篇十八篇二十六节说，乖僻的人你以弯曲待他。马太福音第七章二十二、二十三节，耶稣说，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，主啊，主啊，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，奉你的名赶鬼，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吗？我就明明地告诉他们说，我从来不认识你们，你们这些作恶的人，离开我去吧。现在我们看经文一百一十九节，圣经说，凡地上的恶人，你除掉他，好像除掉渣子，因此我爱你的法度。这经文讲两件事，第一，地上所有的恶人神必除掉，好像金属匠毫不怜惜除掉渣子。渣子是冶金过程中浮在金属溶液表面的浮渣，浮渣必须除掉有几个原因。第一，浮渣使金属没有光泽光彩，却变得暗淡沉闷。第二，浮渣不是贵重金属，却使外行人以为是，极具欺骗性。第三，在高明的金属匠也不能把浮渣炼成金子，一切努力只在浪费燃料，白花功夫。第四，浮渣没有用途，没有价值，令人失望。第五，浮渣会侵袭金属，朽坏金属，导致生锈。弟兄姐妹，地上的恶人对神的国和神的义也是这样，不但毫无贡献，反而有害。第二，作者说，因此我爱你的法度。你问这是什么意思？回答，作者意识到神的法度是带着权柄的，是神公义的标准。神公义的法度定罪人为恶人，神公义的法度审判罪人，铲除罪恶，神公义的法度使人敬畏神而远离罪，神公义的法度叫受欺压的得安慰。作者看到神法度产生的积极果效，就更加爱慕神的法度。现在我们看经文一百二十节，圣经说，我因惧怕你咒就发抖，我也怕你的判语。前面说作者看见神公义的审判，就投奔神的法度，爱慕神的法度。现在作者讲神法度产生的消极果效，就是使他充满惧怕，不能自约，身上的咒都发抖了。另外作者说，他也惧怕神的判语，因为神的判语是不能更改的，是至终的，是必定要执行的。弟兄姐妹，这经文叫我们警醒，第一，神审判罪恶，作者不敢欢呼；第二，作者如此敬畏神，都心里战惊，像以赛亚先知看见神威严的宝座，立刻说，祸灾，我灭亡了。第三，神安慰惧怕的方法是用他儿子耶稣基督的宝血洁净我们，是用他赦罪的应许安慰我们。愿我们快快投奔主耶稣基督，依靠他救赎的宝血和那使人成圣的真理，过敬虔的生活，讨神的喜悦。今天的信息就分享到这里。我们有伟大奇妙真神，奇妙神，有伟大奇妙真神，奇妙神，这真神是敞开全地神，藏宝护看顾我们，伟大奇妙真神。我们有伟大奇妙真神，奇妙神，是喜爱世上众人，厚赐万物给我们，伟大